印度吞并了锡金，为什么不吞并孟加拉国？第一个原因是，印度吞并锡金毫无压力，而吞并孟加拉会吃力。印度吞并锡金已经有40多年了，锡金在近代就沦为英国的保护国。1947年印巴分治，巴基斯坦和印度各自独立，于是脱离英国殖民者的统治，而印度自认为是英属印度殖民地的继承人，自然也要继承英国对锡金的特权，所以随后锡金也就沦为印度的保护国。这是作为小国的悲哀，根本无法掌控自己的命运。1974年印度最终撕开了伪装，展露出吞并锡金的獠牙，直接出兵占领了锡金全境，随后废除锡金王室，1975年正式把锡金纳为印度正领土，锡金成为印度的锡金邦。其实锡金作为一个国家形式存在已经消失了40多年。然而印度吞并他国的行动并没有遭到国际上的谴责，冷战时期美苏两个超级大国由于都想拉拢印度站到自己的阵营，所以美国和苏联都不愿得罪印度，就这样让印度捡了一个大便宜，把锡金吞并，几乎在国际上根本没有溅起一丝水花。可以说印度吞并锡金毫无压力，不仅是当时的国际格局对印度有利，更主要的原因在于锡金是一个非常小的国家，面积7000多平方公里，人口只有60万人，而且锡金人主要信奉的是佛教和印度教，和印度信仰基本相似，印度同化锡金非常容易。然而孟加拉和锡金却完全不是一个性质的国家，宗教信仰完全不同。第二个原因在于印度即使吞并了孟加拉国，它也养不起。孟加拉国原来是巴基斯坦的一部分，又名为东巴基斯坦。印度为了取得对巴基斯坦的军事优势，防止东西巴基斯坦夹击印度，1971年时候印度出兵东巴基斯坦，帮助孟加拉独立，这也就是第三次印巴战争。最终印度的军事目的达到了，并获得大比分的胜利，孟加拉国在第二年，也就是1972年独立建国。可以说孟加拉国独立就是印巴冲突的产物。印度虽然达到了自己的军事政治等目的，取得了对巴基斯坦的战略优势，但印度的日子却没有多好过。由于第三次印巴战争波及到东巴地区，直接导致数百万孟加拉难民涌入印度境内，让孟加拉国的混乱局势在建国之后多年都没有缓解。这些孟加拉国难民一直居住在印度境内，印度每年都要花数十亿美元给这些难民提供粮食药品等物资，成为印度政府的一个财政大包袱。所以印度的莫迪政府在2018年打算遣散40多年前没有居住身份的孟加拉国难民，波及人口多达500万人。要知道这些孟加拉国难民在印度境内至少生活了两代人。我们也知道印巴冲突的主要国家还是印度和巴基斯坦，而孟加拉国自从独立后很少有与印度冲突的经历，这也说明一直有吞并他国野心的印度对孟加拉国根本不感兴趣，其实就是实在吞不起孟加拉国。这个国家的国土不大，但人口却超多。孟加拉国国土面积 14.7 万平方公里，人口却多达 1.66 亿人，人口密度大得吓人，国土都快要被撑炸了。而且孟加拉人的生活水平比印度人还要差，更主要的是孟加拉国基本都是穆斯林人口，印度还真没有那么大的嘴能够融合得了这么多穆斯林。